什么到了国外还住在公寓呢？为什么不住在排屋或是独栋的房子呢？大房子住起来才宽敞舒服啊！甚至有些人认为住公寓代表穷酸，住大房子才是有钱人。我觉得这些都是无稽之谈了。我在这里的前10年就住在公寓，乃至我们现在搬到了这个房子，我有时还会想念我们之前所住的公寓。这一集将和大家分享在这里住公寓和住 house 的差别，到底哪个比较好呢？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云。住公寓还是住 house， 这全凭个人感觉和选择。有些人比较适合住公寓，有些人就比较适合住 house， 而我本人就比较喜欢住公寓。虽然我也觉得大房子、大别墅很美，然而这些美丽外观的背后所付出的心血，很多时候是出乎你意料的。不管是前院、后院，还是房子本身的修缮打扫，都要付出很多时间和精力去维护和整理。我是个懒人，而且在园艺方面真的没有太大的天赋。你也可以从我们家的前院后院就看得出，我们其实对园艺并没有太大的兴趣，所以我觉得我本身比较适合住公寓。但是在这里住公寓也有住公寓的问题，公寓里的邻居会比较多，有楼上楼下左邻右舍什么的，在你搬进去以前，你也不知道你会遇到怎样的邻居。荷兰的老式公寓情况还好，一般都是1层2户，但这些老式公寓很多都没有电梯，也没有停车位，而且维修保养费也比较高。还有另外一个问题，就是公寓的空间非常有限，它也不像 house 那样有院子，你自己的居住环境一推开门之后就是自己的小屋子。如果有多位家庭成员，就缺乏了自己的私人空间。再来的就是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，个人东西都不会太少。很多人说女生的东西会比较多，但我觉得这个说法不完全准确哦。因为我看我哥还有我先生，他们的东西都不比我少，只是种类不同罢了。再说有些人的爱好非常需要比较大的空间，像是户外活动的 equipments 和 gears， 或是自己喜欢 DIY 做一点什么的。那住在公寓一般都没有这个机会了，因为公寓里的空间真的比较小。当然你倒是可以租一个储藏间，像是 garage， 然后把它当成自己做一些 DIY 项目的地方，但这也要看地方和你所做的 DIY 项目是什么哦。因为很多 garage 就在住宅区里，如果制造太多杂音，居民是会投诉的，所以也不太好。像我先生就喜欢做 spray painting 和打电动，在看房子时他就坚持家里一定要有一个 man cave， 完全是他自己的私人空间。但当时我们看了超过20间的公寓，对我们来说他们都存在着同样的问题，就是公寓里的空间没有被 practically divided， 很多就是客厅比较大，但房间和厨房就比较小，不然就是浴室很小，阳台很大，真的没有找到一间满足我们要求的公寓。再说如果房子里要有一间 man cave， 那一般的荷兰公寓真的很难做到，除非你是自己一个人住。之后我们就搬到了这个 house， 这里的好处就是自己的地自己说了算，然后有前院有后院，空间就变得比较大，而且很自由。我们两边都有邻居哦，但说实在的，邻居对我们的影响并不大，因为我们很少会遇到对方，即便遇到了就打声招呼聊2句，关了门之后就是自己过自己的日子，我觉得这样挺好的。另外一点就是，如果你家里有小孩有宠物，那我觉得 house 会比较合适，因为有前院和后院的关系，他们有更大的空间自由奔放。这里的小朋友都非常喜欢带同学回家，夏天的时候可以在后院放个充气游泳池或是一个 trampoline， 小朋友们都非常喜欢这些哦。不过住在 house 不是没有缺点，而且这个缺点还是很多人都不喜欢的，包括我自己。我们的居住空间是变大了，但是维修费和保养费也增加了许多。房子坏了、破了、漏水了都要自己修，不会修就只能请人来修。但这里的人工费实在是太贵了，这也是为什么很多荷兰人都有一双巧手，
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，他们很多都会自己 DIY， 然后冬天如果下雪还要自己除雪，春夏还要自己清理野花野草等等，这些事情都要自己做。如果你每年都有好几个月不住在这里，那这些事情就显得非常不方便。当然，住在公寓也有维修和保养费，只是这些 maintenance fee 都是月付的，钱还是要付啦，只是方式不一样而已。还有一点就是在荷兰，如果你住的不是独栋房，你会发现这里一般 house 的地非常窄，老房子你还可能看到比较大的空间，他们很多还保留着前院和后院。但很郁闷的一点就是荷兰新建的房子价格高，但空间却相对小很多，有些甚至连前院都没有，就只剩下一个后院。如果你在后院做了一个 extension， 说实话剩余的空间真的没有多少了。所以在选择房子的时候要想清楚自己是想买老房子还是新房子，想长住还是短暂住个2-3年。荷兰房子在3年内一般都无法回本哦。在这里短期买卖房子，很多卖家都是亏着卖的。总的而言，我觉得住 house 比较适合于有小孩、DIY 能力比较强，你喜欢自己修修补补房子，又或者家庭成员比较多，你希望拥有自己的私人空间，平时可以在自己的空间里独处，或是可以在前院后院坐坐晒晒太阳，读本书，喝杯茶，和朋友烤肉聊天等等，就是在自己的地盘里私密性比较强的地方。不然的话，我觉得住公寓也相当的不错。虽然这里的公寓并没有什么特别的室内设施，它不像在马来西亚有室内健身房、室内游泳池、室内烤肉区、室内招待客人的地方等等。这里的公寓就是非常普通的公寓加一个停车位，但在维修和保养方面就挺省事了，而且每个星期的打扫也花不了多少时间，所以真的得衡量一下自己到底想要些什么。最后2点我觉得非常重要的是，无论你是想租还是想买，不管是公寓还是 house， 你要考虑的是今后你愿意花费多少钱在维修和保养这间房子。或许每一笔维修保养费都不算高，但当你把它们加起来时，也许就是一笔不小的数目了。尤其是老房子的维修保养费，那可是叫一个惊人啊。另外一点就是邻居，你如何肯定你未来邻居好不好呢？这一点我也无法做到100%肯定，但我们可以做的是，当我们选定好房子之后，我们可以试着在不同的时间段到旁边转一转，然后试着去接触我们的未来邻居，尤其是左右两侧，又或者以打听四周围的情况为理由，跟我们的房产中介或是周围邻居聊一聊。如果聊了之后让你感觉到不舒服，那你就别租或是别买，因为我相信人类的直觉有时候就是如此的准确。好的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如果你们想了解更多有关于2023年在荷兰买房的情况，你可以参考我这支影片。我是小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